香闻过是不是？没有，好可怕，不要。哎，明天来我家，好，我要跟你打炮。有带保险套吗？在啪啪之前会做一些准备吗？不会刻意的，就顺其自然，就感觉。如果像我的话，我一定会帮你。可以，不可能跟他说，等我一下，我先放个音乐。可以啊。这样很尬，这样很解。为什么会很解啊？可能我们不会。就一张床，然后没有任何音乐，没有任何灯光，然后这两个男的，不两个男的，一男一女的。男人太多。千万不要慌张，先让他小睡一会儿，然后撅起屁股并他往病房。实现一下，来。在跟男朋友做那件事之前，会做一些事前准备吗？洗澡。不会听歌吗？我真的好像 OD 的蛮适合的吧。我只假设你在洗澡的时候，然后你男朋友突然在外面上 OD 的歌，等你出来。你觉得这算是一种暗示吗？对啊。可能不会 get 到吧。如果你发生这件事，你会希望在什么样的气氛下呢？那个氛围是很暧昧。不要突然拐个脚这样，不要约制。我就是不要先约好，会有人这样玩，太怪了吧？对，我朋友，应该说，我朋友可能没什么经验。他男朋友说，明天来我家，好，我要跟你打炮。那个聊天室就是这么露骨，就是来我家打炮。结果他就说好。不是预约制应该是怎么样？就是有一件事情给你们做，气氛会变得比较好一点，再去做那一件事情。来我家看电影。可以啊，可以啊。这个算暗示还明示？看你看的什么电影？那你看恐怖片我就没办法。那哪一种电影算是明示？电影。哎哦 ，OK。那我今天这样，明天来我家看《爱爱内涵光》。可以到当天再决定说要看什么吗？先讲出来，不就跟预约制一样吗？做那件事以前会做什么准备吗？如果是在交往纪念日，我就会准备一个情趣内衣啊。那音乐呢？有的话不要太突兀就好。放哪一种比较好 ？Like R&B， 然后放慢一点的歌。太撕心裂肺的也不行。失恋的我怎么办？我在香港过年会不会放节庆歌？会，财神到，广东话版。哎，刘德华那个恭喜你发财。啊，对对对对，也有啊。可以放那个吗？不可以，不可以。他一播我就想起我整个家族的人。还有一些红包在附近啊，不行不行。你们在打炮之前呢，会不会有一些事前准备？不会，不会洗澡。那你有洗澡吗？有啊，然后就马上去洗啊。不，之前不洗哦，臭鲍鱼。你怎么会随便叫人家臭鲍鱼呢？哎，他自己叫臭鲍鱼。你们两个是互相闻过是不是？没有，超可怕，不要。那到底谁臭？算了。那你们打炮之前会不会听歌呢？会啊，干很干都是教室。你在打炮之前会做什么准备吗？放歌，然后调下灯光。会撸一根吗？对，撸了三根吧。那你自己心目中认为完美的打炮的气氛应该是什么样子？在昏暗，昏暗，然后每个浴缸水，那有撸几根，好不好？有没有听过你去的？很臭吧？女生跟你说很臭还是男生？女生说很臭，说男生很臭。嗯，就是我们女生在讲，互相分享。那你有教他吗？我怎么教对方男朋友这样过？没有，我说你教你那个女朋友，不，你那个女生的朋友怎么应对？他们让我分手了。用听的就知道很臭了吗？对。他就说是会干呕。那他为什么不叫他去洗啊？他可能怕尴尬吧。因为臭干了我才尴尬吧。那如果是你遇到，你会怎么办？我不会遇到。应该要怎么样算暧昧的暗示？顺其自然的，在同一个空间，可能气氛会突然变得很暧昧。问你要不要喝水，递水给你的时候碰到你的手，然后眼神就这样看，这样吗？好暧昧哦。她男朋友是不是打来的？我不知道。那你有没有听过最奇葩的性爱经验呢？我朋友他在交友软体上面就 swipe 一个人出来，那个男生整体还蛮不错的。不过他们在发生的时候呢，他要捏奶的时候呢，他就双击或者连击哦。然后就放回去了吗？他是在练什么招是吗？可能是什么功夫、工作什么？对对。抓谁都抓抓。
在做的当下。对对对，他说出戏了。对，那你那个朋友开心吗？他跟我们说的时候很开心了，就是笑话。他跟你借房间打炮，然后你在洗澡的时候，他就是赶快弄是吗？对啊，哎，我要放歌给他听，来要打自己打，快快打。你有炮友，我没有。我没有炮友，没有。不要再乱讲，我刚刚就出来啊。真的。跟我说，哎，你知道吗？我今天约到他了。我说，啊，你们打炮打爽吗？哎，很爽啊，很大吗？他说什么？持久不含头，很爽。真的乱讲的。无比长。有带保险套吗？他被内射哎，你也是啊。他说掐着脖子干很爽，他说掐着脖子亲很爽。没有哦，对，掐着脖子亲真的很爽，可是掐着脖子干没有。来，现在。太小了，太小太快。没遇过是？没遇过哎。那怎么办？假装一下。他有动作就开始乱叫。他只要一动，哎，开始叫。他没动过。休息，很累，假装很累。我对长相没有要求，其实我最喜欢那种45岁到60岁之间的。认真的大概两个吧，因为第一个初恋56岁，第二个好像是72岁。他们现在还活着吗？我快哭了。我七辣的生日，我初恋。确定是生日不是忌日吗？没有没有，是56岁那一任的生日。72岁那个忌日有上去吗？那个还没忌日，反而56岁那个差不多。最难忘的打炮地点在哪里？我觉得是我在蓝色艾丽跟一个姐姐回去，然后那个时候我就正对着101打炮。那天晚上你有回家吗？没有，我就直接住在外面。起来有再来吗？有有有。教练这个圈子有没有女学员这样搭讪过？很少女学员，你要帮我介绍啊？给你。介绍男的给你，可以约你下课去做别的事情的男生有兴趣吗？可以请我吃饭，其他事情就先不要了。我有几个蛮怕的女友可以介绍给我认识吗？谁来的？来，你念几个名字我听听。真的假的？我蛮喜欢那个艾希，然后跟那个什么，我刚突然想不起来了。特征？奶大。有刺青吗？没有，就有点肉肉的。肉肉的。对。奶很大。Yuna 啊，对啊 ，Yuna， 对对对。如果你能够跟他们两个说一句话，你想说什么？我真的蛮喜欢你们的，希望你们可以多拍一点，加油！欸，很感动，很健康哎。帮自己的场馆做个宣传，想要打拳，不管是泰拳、拳击、MMA、柔术，都可以去新庄武生健身格斗。如果你也想成为下一位爆红创作者，请打开下方资讯栏连结，一起来投稿吧。